是不是高兴？你是不是不幸？你的行为会把你带到你想去的地方吗？你是否意识到你错错的每天小时都把你带到了现在的位置？我们生活在一个被计时压倒的世界，没有什么是足够的。你有意识吗？你的灵魂需要你。你是不是高兴？你是不是高兴？